刚与上月在北京结婚的内地影后刘晓庆昨天亮相香港尖沙咀文化中心，她一连三场的舞台剧《风华绝代》在香港拉开帷幕。以化好妆的她看上去比实际年龄58岁年轻的多。刘晓庆的舞台剧也吸引了众多名人前往观看，连大美女林青霞都来捧场，她一身红黑拼接裙装优雅亮相。而91岁的杨振宁也和36岁的妻子翁帆现身捧场，两人十指紧扣，很